在官方的鼓吹之下，大陆创客大爆发，其中深圳的创客空间孵化器的密度更是位居大陆第一。我们造访了当地最出名的柴火创客空间，看不少千万人民币的团队是怎么样找到机会的。更值得参考的是，当地还出现了创客教育，中小学生也学 3D 列印。黄兴化、傅建成报道。走在深圳的路上，可能看到大部分是20到30岁的人，想要去做一番事业，都是想要去打拼。爱拼才会赢。1890年代到深圳进富士康打工赚钱，现在不少人跻身成为创客。我从上海就想创业。How do you feel? Very nice, very good. Excited. Yeah. You feel like in the future.Maker is future， 从 VR 到硬体应用，中国大陆2016年创客和创业仍是重要的关键词。北京有中关村，广东看深圳。深圳的创新在大陆名列前茅，像类似的创客空间以及孵化器，在这里可说是密度全大陆第一。你可以交换意见，发挥你的思考，发挥你的专业，创造出产品。像在这个空间里面，就有两个团队获得千万资金投资。用语音和手势在空气中挥动就可以完成交互。光学镜片呢，能够把这边放大，放到这个镜片的2米外的地方，它可以成一个应该是有差不多30寸的一个显示屏。拿着汽车后照镜的投影设备，这到底是什么高科技啊？你好，魔方模拟导航，可以看到是一个 3D 视角的一个导航提示。利用投影在驾驶人前方投出开车路径，把导航和 AR 扩增实境结合。韩宇的团队研究的是 HUD 抬头显示器。去年10月份就刚刚拿到一笔就是天使轮的投资，有1000多万。好的点子可以变现金，但是抬头显示器的技术在许多国家甚至台湾都有厂商在研究。韩宇的团队之所以能够得到投资人青睐，在于他们还想更进一步加入手势控制，驾驶人可以隔空挥个手，调整音量、调整冷气等功能。创业呢是源于自己的需求，在开车的过程中想要使用互联网服务的需求比较严重的人。采访的空档仍然可以看到他抽空写程式。在创业前，韩宇是百度的资深工程师，自嘲仍然下海创业，因为再怎么样不可以输给小伙子。Kickstarter 是一个比较大的那个就是募资网站嘛，我们就是发布了我们项目，在一个月里面的筹到的金额是25000美金。有了第一桶金，孙泽波和同浩在毕业后把机器人当正业。眼前这部惊鸿钢铁人配色的迷你机器人，他们不卖组装好的，要玩家自己组合铝镁合金零件，搭配电路板，下载程式码，听起来好麻烦，但是却有一群机器人铁粉，2个月卖出200台。这些成功的团队大部分都是来自其他省份，就连培养团队的创客空间创办人也是移民。韩浩来自四川，有深圳的创客教父之称，一手开创创客空间带动风气，另外一手创办开源软体的制造公司，替世界各地的创客制造零件，接电子大厂不要的小单，年营业额15亿台币。他要带着我们更深入 VIP room。 所以这个是做什么功用的？做个耍帅的东西，做一个纯视觉。红色液体在管子里跑来跑去，冒出泡泡，很像在做实验。但创客说这是个装饰品，挂在门口，灵机一动，想到就做了。在这个房间的资深会员大概是1000块一个月，对，但是他们是平时都可以过来。很多人他就甚至是一个个体户的行为，我就没有其他职业了，就在这边做一些东西就可以养活自己。给创客们最大程度的自由，约30平空间。以前这里是电子手机零件厂，现在隔成一间间创客空间或者是稳创工作室。韩浩承租了几间，转租给创客，只收约1/10的租金。但是当这个饱和经济下滑的时候，这反而是给年轻人腾出了机会。
新的需求，创造新的市场，把创客商品化，在华强北也有一席之地。创客的产品它需要推广，需要去面向市场，所以我们就打造了这样一个产品的展示推广中心。卖场陈列300多款产品，每一季太旧换新，除了努力打造销售制造的生态链，创客也融入教育。比如说这种小零件，在孩子们上课当中呢，就用我们用10分钟左右就能让孩子掌握的，就是说机械的一些常识。迷你椅子到堆得起半个人高的摩天大楼，这些镁铝合金构件，甚至可以拼出 3D 列印机。让他在制造当中感觉到了这个 3D 呢是怎么工作原理，制造出来以后，他在应用 3D 打印。3D 列印在2011年左右带动制造者风潮，现在大陆的创客反过来制造列印机，长长短短的铝镁合金成为当地中小学上课的教材。创客对他们来说不仅是生财之道，也是延续一种文化，从小扎根。 TVBS 新闻傅建成、黄兴化深圳采访报道。